建筑师高地曾说，直线属于人类，曲线属于上帝。曲线在空间中更能展现生命力与艺术性，在刘荣禄设计师的作品之中更能深刻体悟。我对历史这个字是蛮着迷的，因为历史它可以涵盖很多的面向，从文化的，从物质的，从故事的。很希望从我的作品里面也可以反映出部分的历史，那那个历史可以像说故事一样，也可以像一种意境的阐述。在同一个案子，可以是50年代的情怀，或者是20世纪的一个新思维。在这整个空间的跨度来讲，这是我营造空间所迷恋的一种元素。刘荣禄设计师善于运用空间的线条，在虚与实之间创造超越现实的空间感，使空间成为跳脱时间框架的永恒经典。刚来到这儿，同一个点你可能无法安分地待太久，因为你的视线会忍不住跟着空间的线条流动。你看，这有弧线的，有直线的，到了另外一个空间还有折线，感觉上应该会有些冲突，但是待久了你又觉得很舒服。所以在逻辑的安排上到底有哪些巧妙之处呢？您的作品遍及两岸三地，所以不少客户尊称你刘老师啊。不敢不敢。我相信所有人进到这空间当中，马上就会被你不管是用色跟建材给吸引住。跟客户接触的时候，他们想要做一个丽兹卡尔登这种5星级酒店的那样的风格。我在想，如果说作为一个传世的一个家，它的风格应该是可以更久远的，是更不被束缚的。所以我们想到的就是说，我们台湾走过那么多的风格之后，我们应该用什么样的风格来作为未来更永久的形式。所以我们帮他找到一个比较现代的，也兼具古典韵味的新城市主义的一个风格。其实在譬如说在客厅空间也好，我们可以说它好像有带一点那种50-60年代的氛围，或者一种情怀也好，或者是它又带了一点很新的一个新工业的表现也好，它其实很难去用很精确的方式去把它的时代逻辑讲清楚，但是我要的是用抽象的情怀去表现这个空间。新城社主义，一般的观众们可能不太熟悉这块领域，可以帮我们做一点解释吗？新城社或新装饰，其实它只是一个概念上的名词。应该是说我们提取更多我们认为具有美学形式的东西或材料或者线条也好，我们去加以整理，让它可以在空间里面发挥它最大视觉上的美学感受。刘荣禄设计师重新对设计做出定义，在空间的次序中带入新的材料逻辑，然而此次的案例中又会如何给予屋主全新的空间体验呢？一般人走进这个不管是公领域或私领域也好，会看到很多的线条，而这线条都是有律动感的，而且是贯穿整个不管是客厅也好，餐厅也好，这一方面帮我们多做一些琢磨好吗？我们可以看到整个客厅一进来被一个大弧线所包围，其实这个弧线在空间的意义，除了空间的界定，它也做了一些空间风格的一些定义。空间上呢，我们在谈的就是说，我们从客厅到餐厅，甚至到吧台区厨房，我们在这么长远的公共领域来讲，我们如何去让它做一个延续性，所以我们用了一个弧形，从客厅一直延续到厨房，是不断的，是一种延续的，让整个空间有一种流畅而且连接互动。而且这弧形刚好是相反的，整个弧线的运用的时候，从客厅一直到餐厅也好，厨房也好，这样整个大的连续，我们难免会觉得说它太单调，所以我们在使用它的时候，让它在材料上有一些不一样的变化，在客厅的时候是比较靠电视墙，是比较深色的色块，可是到了餐厅的时候，就让它反过来，让它的律动有一些不一样的变化，那这个律动的材料一般来讲都是比较简单的，可我们现在用的这个律动，它其实是用一种镀钛钢板去做的，把古典
所带给我们的一些灵感，用新的材料去把它呈现出来。你刚刚提到这个房子里面用了很多新古典元素，但是用比较时尚跟前卫的方式做一些呈现，那这运用到了包括了一些材质的选搭，在这个部分有一些国内很少看到的，甚至可以讲说是创举的部分，你可以帮我们再多举几个例子吗？它在整个的电视墙的玻璃跟玻璃之间用一种破层或者是脱开的层次，银箔玻璃这个材料它是一种若隐若现的材料，我们在它的玻璃后面给了一个仿古玻璃，是一个非常缤纷的材料，但是这个缤纷有时候会觉得太过于凸显或者太过于不内敛，所以我们用银箔照在它前面，让它变成是一种相得益彰的感觉。那也因为有一个脱开空间的层次，让它在走动的时候，因为它们之间的空间感而可以感受到一步一景，就是每走一步会有不同的景象的一种材料。Wow, 每走一步就不同的风貌呈现，是因为这样的层次还包括它的光影会有不同的变化。是的，是的，时时刻刻都出现，感觉是一个会呼吸、会流动的一个陈设。对，我希望。我所设计的空间它就是一个非常灵活的灵巧有灵性的空间，甚至我们可以看到石材里面我们镶嵌了一些镀钛钢板进去，让整个石材还会有一些故事在里面。所以它的故事是什么？就是它的一个空间关系。这个墙如果镶了一个镀钛钢板之后，本来是一般的石头的质感，它直接幻化成另外一个镜面的有颜色的质感的时候，它的空间就有故事，是它的空间表情就更多样化。我相信你在挑选很多家具的时候也会帮屋主在设想他以后住在这空间当中是什么样的一个生活的意境，所以沙发挑两个，因为我们一般人住家就是可能招待客人就是尽量的能够集中，但你特别做出一个区隔的原因是我希望他在使用空间的时候可以是更多元性的，在一个空间里面是有各种不同的属性的，譬如说我坐在客厅的主沙发我要看电视，可是我有时候想要在客厅的某个区域的角落去看书，甚至我会有我的家人在餐厅里面去用笔记型电脑喝咖啡，甚至到吧台去等等的这些动线，我们是不是可以同时去思考家人跟家人互动的关系。我一直在想就是如何在这个空间使用的人可以更灵巧的更自由的多方面的去运用这个空间。的确，因为光是一个坐的方向不一样，你呈现出来整个心情上跟面向就是截然不同的。对，那要这样规划的话是难度非常高的，因为它必须考虑到很多的内在秩序。也就是说你可能我们认为哦两个弧形沙发放着就好，但是并没有那么简单，因为它这个弧形怎么去面对它所要使用的，比如说客厅看电视也好，或者另外一个弧形怎么跟它对应可以有更好的互动，以及另外一个起居室的弧形怎么跟我们的餐厅在使用笔记型电脑的人怎么去互动，这些都有一个很深层的内在架构要去思考的，这个必须要靠一种内在的逻辑去做一个整体的规划。说到了整体规划，包括了色彩的运用上面也必须要好好来斟酌一下，就像刘老师你自己的穿着会让人家印象深刻，但是完全不会有违和或突兀的感觉。像这样的一个空间在商社商办当中可能是 OK 的，但在居家当中如果色彩太过于多或者比较强烈的话可能会有点点违和跟冲突，但你现在陈设出来完全没有这样的原因，在色彩运用上面你怎么做到的？那商业空间的思考逻辑是如何让你一眼到一个空间的时候马上就被它震撼。可是居住空间不一样，居住空间你必须要稍微内敛一点，让你住在里面的时候可以更久远待在里面都可以觉得是舒适的。我们在设计居住环境的时候可能你会看到某些色彩在上面，但是这些色彩都是被整合在一个内敛的色彩当中。你说整个大环境的颜色定调之后你才有一些新的元素在当中给被包覆在里面。对，这也是一个色彩思考的逻辑，色彩它也是有逻辑的。所以我们在整个大的空间的架构之下我们用的是比较稳定的耐看的一些色彩作为它的大架构。到楼上以后大部分都是私领域的房间，可是我们希望它有一个缓冲空间，等于是在二楼的成员他们不用到楼下，在这边同样有一个可以凝聚的地方，这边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投影机可以做一个投影做使用，包括了很多扩音器都特别经过精心的挑选。
美是多样性的，但甚至事物的本质的美，我们也可以把它呈现出来，甚至事物功能的美也可以把它呈现出来。所以会有一句话，形随机能转，既然已经是要那样的形，已经是要那样的功能，那我们就把那样的功能转化成漂亮的形。我们是想运用在楼梯下面下方建置了一个非常棒的酒窖空间之外，因为酒窖它本身有它穿透性的特性，譬如说它是用玻璃建构的，那个玻璃可以看到穿透的实木层架，里面可以看得到欣赏到它各种不同年份以及具有风味的酒，借由这样的一个层次一个层次的穿透，我们可以体验出这样的设计不但具有功能，也可以体现出它在整个空间里面所展现的一个独特性。这一系列的弧形从上而下，我们一路往里面延伸，也因此在厨具上面的选搭，包括了中岛，你也必须要配合，对不对？所以我们从这个弧线一直到起居室的弧线，甚至到我们看到楼梯，它有一些弧线一直延续到楼上去，那甚至我们希望吧台跟这个空间也可以是连成一气的，所以我们为了这个吧台特别的去设计它成为一个类似胶囊的形状，可是非常现代的，那它在空间里面就可以从客厅一直延续到厨房，都可以是一个空间非常风格统一的延续。那个中岛是定制的吧？对，所以事先量好所有的高度跟使用者的习惯之后去特别定做。是，我们希望它除了使用机能以外，还有它的外观以及它的人体工学等等也好，顾虑到之后，我们帮它设计一个非常特殊的形状以及特殊的材料去包围它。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外观其实用镀钛钢板整个做它的门片，那这样的好处是它整个吧台是非常的轻盈的感觉，因为它反射了其他材料，延续了整个空间。厨房延续空间中的弧形，以金属材质作为墙面的主要视觉，设计师将材质作为延伸空间的媒介，以金属与白色大理石呈现阶梯时尚现代之感，扶手则从一楼的弧形转折到二楼的折线，预告空间使用的转换。刘老师，我们刚刚在一楼是公领域吗？到了二楼应该是他们的起居私领域的空间，但你跟我站这个位置好像又像是一个公开的，像是客厅吗？是的，就是说它是楼上的另外一个客厅。不过就是我们到楼上以后，大部分都是私领域的房间。对，可是我们希望它有一个缓冲空间，等于是在二楼的成员他们不用到楼下，在这边同样有一个可以凝聚的地方。所以我看到这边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投影机啊，可以做一个投影做使用，包括了很多扩音器都特别经过精心的挑选，它可以是个艺术品，也可以做一个是功能上的使用。是的，是的。线条上面完全不一样了，包括这个沙发的弧形，它的意象依旧存在，但其他所有看，包括天花板或者是你说空间的一个界定上面，都变成是一个折线。楼下的话，我们是用颜色比较浓，然后有一点历史感，那是弧线性质的一个空间，代表一个类似50年代、60年代的一种情怀，而到了楼上以后，我们给了一些折线，它从楼梯去过渡嘛，从弧线过渡到折线，是一个比较现代的线条，代表是一个2000年的一个新世纪的一个风格。我们在这个风格给它的颜色是比较轻盈的，在这个起居室，我们希望让它能够更舒服的、悠闲的去享受这个空间。所以我们材料的选择，有的是用木头质感的，有的是用布面去处理空间的材料铺陈。其实我很喜欢从历史或者从久远以前的美学去慢慢的探讨它对于美学逻辑的展现是好在什么地方，我如何去欣赏它或如何去引用它，从客厅一直过渡到楼上的起居室，你可以看到50、60年代的一些痕迹，但是你也可以看到最新的一些材料逻辑，它其实是在一种不断的交错的时空背景之下所产生的另外一种美学。所以相对于我们刚看到一楼比较多，包括像灯具的选择都比较有些金属感，但到二楼这个起居的空间当中偏温暖一些。是，因为折线它界定的空间之后，它可能会做一些很多不同面向的一些切割，那在运用在空间的逻辑跟配置上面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呢？
我们到了二楼，当初在看平面图的时候，它其实是有一个机灵空间，我们想要去使用它。因为为什么它是稍微有一点点斜的形式的一个平面，是因为它有一根大的柱子在空间中间，可我又不想迁就这个柱子让整个空间变小，所以我们让空间稍微转了一下，让整个空间可以延续而且是放大的。我们可以看到在您背后后面有一根大的柱子以及机房的空间，那如果我们迁就这样的空间的时候，会让整个空间变得非常的窄小。对，所以我拉了一道斜线到后面的一个比较宽阔的空间以后，我们可以让整个视听室变得非常的大。那这个好处是因为我们接下来往后走就是一个实领域的空间，它的动线也是流畅的，然后空间是大的。你的线条拉出来之后，你让壁面完成一个完整性，但是后面有个茶水间，你把本来的空间完全做了利用。对，把那个机灵空间变成了一个茶水空间。卧室里面你想要给屋主呈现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居家氛围？主卧只是延续了一个比较怀旧的调性，一个新陈设主义，我用了一个比较温馨的一些材料，像布面啊，或者是白色的壁纸啊，白色的石材等等，让整个空间呈现一种比较轻松的舒适的。我只能讲比较直接，我希望卧房是可以卧在里面，然后非常舒服的被包围的一种安全感。是，说到了主卧当中，我举个例子好了，你在主卧的床的背墙上面，这些线条也都是你特别去设计出来的 Art Deco 的一个质感吗？我们用皮和镀钛钢板，用比较 Art Deco 的表现方式，去呈现它整个背墙的一种品味。像一般人在主卧室里面，如果需要有个更衣间的话，可能是比较里面一些，但是你的主卧反而是一进去之后，先是一张像办公的桌子，对面就是女主人的最爱，一个非常宽敞的一个衣帽间。当时的想法是，这还是一个空间的使用逻辑啦。毕竟书房它是一个比较在卧房里面是一个偏公领域的空间，所以我放在外面。那还有它的那个更衣室呢，我们是希望说不用一定要到卧房里面才拿得到衣服，这都是有一些使用上的一个机能的逻辑在里面。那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一进一进的关系，到后来走到他的卧房的时候，是一个被包围的舒适的一个空间。刘老师，人家说哈，设计师是艺术家，但你给我的感觉就是有很多人文的情怀、历史的怀旧在你身上显现出来，所以对于这部分是你的作品当中有很多这样的情绪的投射吗？我认为设计应该不只是只考虑动线啊，只考虑机能，那个其实是设计师基本的能力。作为设计师本来就要会那些基本功。对，那其实设计师应该提供的在那之上更多的东西，就是你对美学到底希望投射的多少东西在你的作品里面，你希望给予你的客户更多的哪些更有价值的事物或想法。刘荣禄设计师希望透过设计不仅完备生活的机能，更要赋予空间趣味性与美感，将可观看性的概念带入卫浴空间，以穿透的方式从起居室可直接欣赏到小女儿房的卫浴空间，大女儿房则以连续性的大尺度台面从内延伸到外连接两区空间，男孩房则以装饰性的仿皮瓷砖呈现景框式的画面，让美感以敞开的方式融于设计细节之中。整个的设计理念应该是说，设计应该不只是设计嘛，我们应该思考人去使用，但是人去使用之外，我还想给更多的，那就是一种感受。我还希望有一些灵魂的或者思考性的事物，所以我在空间里面不只给了线条或者给了色彩，我也给了文化。我希望这个文化它可以借由历史的交织产生我们可以去品味的一个空间。想看更多刘荣禄设计师的精彩作品，请上网搜寻设计家。